一生只爱你一人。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个放不下的人，莫名其妙的就唤起了你脑海中的记忆，想起的时候也许是一种温暖，也许是一种伤心，也许是遗憾，也许是流泪。我们真的说不清楚这个人到底哪里好，谁知道他为什么如此牵挂，可就是让你放不下，无法释怀。这世界上有些人，有些事，有些爱，我们捋不清理不还乱，越想分析清楚一点，你越是不知道是因为啥。或许有些人在见到的第一次就注定要牵绊一生，就注定像一个爱的种子一样在心里生根发芽。你就是种在我心里的那颗种子，生了根发了芽，够不着摸不到，却又无时无刻不在牵挂。或许你就是我这一生注定是我命中唯一要爱的人，也只有你可以留我一段一生可以走不出的思念和牵挂。同时你也是让我品尝了真爱撕心裂肺的痛的人，唯有你有这种权利用爱情折磨我，让我痛不欲生，却还是对爱情那样的忠诚。或许还有人走过我的心间，或许他们还会如我这般驻足留恋我这一片风景，而后觉得风光无限，但于我而言都已经是我世界上你的擦肩过客，我人生的一抹流云，我情感世界里划过的一丝清凉的风。我知道在我的感情世界里没有人再可以走进我的生命，你是我今生唯一爱的人。